迭沙站啊，前方呢就是猎德大桥啊，对面的就是珠江新城了。迎面而来呢就是这种小电车，我的右侧呢就是琶洲港澳口岸，我身后呢就是这个大的祠堂，紧挨着重建后的琶洲新城。嗨，大家好！现在呢，我已经在横立站附近了啊。刚刚呢，到横立岛间一大片的建筑工地去转了一圈，尤其是金融论坛会址这边呢，基本上已经呈现出一个蛮漂亮的这么一个样貌了啊。然后呢，在横立岛间尚在建设过程当中的马路这个江畔的道路上骑行了一圈，现在呢我又回到了横立车站，在这个地铁站呢再次搭乘18号地铁，然后准备往回家的方向出发，有可能呢还准备到市里面再去转转。现在我眼前的呢就是横立站18号线的地铁，我刚才来的时候看到了应该有3个出口，我们随便找一个出口进去吧。看到车站门前呢有一个停车广场，很多人呢把车停在这边啊，从这边呢赶到市区去上班。边上呢还有一个公交站，下了地铁的人呢就可以去到南沙各个地方，大概就这样吧。好，现在呢我去地铁站搭地铁，这里叫横立地铁站公交总站啊。现在呢，我已经进入到了横立站啊。我们也来了解一下广州的地铁。车票呢分为好多种啊，一个普通羊城通、广佛通，就是广州和佛山都可以用的一个地铁卡，还有全国一卡通。同时呢，可以买一张1日票啊，每张20块钱，没有押金，就一天当中随时随地可以乘坐。还有3日票是50块钱，当然也有单程票或者集体30人或者以上有9折优惠等等。还有呢，羊城通的儿童票是免费乘车的，学生羊城通呢是5折。老年人啊，满60到65岁的老人呢5折，65岁免费，大概就这样子。整个车站呢，因为人少，显得空荡荡啊，非常的宽敞。我看过你的视频。哦，真的啊？啊，谢谢。你回来这边了吗？你不是住番禺的吗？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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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过来骑车，居然还碰到一位粉丝啊，还给我提了一些小建议。我觉得也挺奇怪啊，在这边居然还能够碰到一个看我视频的人。好，现在呢我们往显村方向啊等车上车。嗨，大家好，现在我身后的呢是摩碟沙站啊。我刚刚坐了18号地铁，从横立那边呢坐了4、5个站吧，来到了这里。走出地铁站呢，我也不认得路了啊。但是这边呢是琶洲新区吧，
一片高科技公司林立的地方，同样的也在进行建设过程当中，但是看来呢已经初具规模。那我就在这边呢闲逛一下，看看能在琶洲这个附近呢，围绕着这些新区等等地方啊闲逛一下，算是我今天第2段的骑行。我看马路的左侧呢也有一条河冲，好像也略微做了一些整理美化。这边呢应该称之为琶洲西区啊，就是专门是一些高科技公司林立的地方，有阿里巴巴、腾讯等等这样的企业的当地的总部。到了这边呢，就是广州的一家外资的医院和睦家。前方呢有广州的电视塔，在右前方呢是珠江新城的东塔西塔，这样我就把方向基本上搞对了。左侧上桥呢就是上猎德大桥，过了珠江呢就是珠江新城。
现在呢，我打算从江边右拐进入广州塔相反方向珠江爬蹄啤酒文化创意艺术区，其实就是以前的珠江啤酒厂改建的一块酒吧街，当然也有一些文化其他的一些展示的作用右侧呢是广州日报的总部。前面呢就是爬蹄这个啤酒厂改建的艺术区了，其实就是酒吧一条街。原本呢想到爬蹄这个啤酒什么艺术区里面找家店吃中午饭的，但是门口的保安居然不让单车进入，这都是没有办法的事啊。我们现在看看能不能从这个轻轨站那边去借条路，沿着江边呢去到琶洲去啊。哦，幸好这边呢还是有一条路可以让你通过。前方呢就是猎德大桥啊，对面的就是珠江新城了。我从这边呢掉头往琶洲方向骑一段。迎面而来呢就是这种小电车，
这边呢就藏着一个爬梯站啊，其实我已经骑在了它的站台，借到它的站台呢，骑向站边。这边不错啊，专门给你开出一条道来，让你骑行可以通过啊。其实我觉得整个江边呢都应该形成这样连通的骑行道或者跑步道才行啊。道路的右侧呢，就有一整片的，相对来讲比较现代啊，造型也有一些个性的大楼。这些呢，就是很多的高科技公司在这边的总部，正好站着一个江边的好的位置啊。骑过了华南干线的桥下。
靠的这个江边呢，有这么一条有轨电车啊，我觉得利用这样的一个江边做这样的一个交通工具啊，特别合适啊。这一段江边的路啊，好像我是第一次来到。刚刚好像还有清水的平台。你看这边专门有珠江水系的一种介绍啊。这一段清水的平台啊，特别棒。可是你看啊，这个水呢，已经真的快水漫金山了啊，就已经离这个岸边啊，大概只有几十厘米啊，20厘米、30厘米这样子。这边还有个池，这个地方应该是可以淹的啊，就只要不淹到马路上就好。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一个不错的地方啊，最清水的地方骑行一下。右侧呢，这个墙上啊，还是有古人写的各种各样的诗句，然后也把珠江两岸的一些文物或者说名胜也刻在上面，觉得还挺不错的一段江岸。我不知道这段江以前是通了没有啊，反正我是第一次骑行在这边。这个草坪墙上啊，有这么一句话：望得见山，看得见水，记得做乡愁。这可能就是广州的一个写照吧，由山到水的一座城市啊，挺不错。其实右侧大马路的里面呢，就是中国进出口商品交易会啊，一期又一期的展馆，好像现在建到第4期了，也有很多配套的像酒店啊等等的服务设施。每年呢，春季、秋季2届交易会啊，雷打不动，一直办到现在，已经超过了100几十期了吧。所以今天也是误打正着啊，从南沙，其实广州的最南边啊，正在建设过程当中的一座新城或者一片新区，搭乘一个快速的地铁来到了这里，还是非常顺畅啊。刚刚搭车坐的还是一趟慢车，它还有快车，就中间那一站很多不停的那种。即便是慢车呢，我估计到刚刚从横沥啊到摩碟沙，大概也就是半个来小时吧，还是挺快捷的。现在我在珠江边上啊，琶洲的这个珠江边上，迎着微风骑行，看看开阔的江景啊。刚刚呢，经过是琶洲西区的一块正在建的，算是科技公司林立的总部区吧。而这个左前方呢，实际上是广州新建的一块金融城。
应该是这样啊。正对着呢就是我右手边的教育会的各种展馆，这边呢也有一些轮渡啊，去珠海桂山岛应该比较远的地方，而前方呢我知道还有去香港的这个赤鬣角机场的船啊，快船，就你可以在这边办这个登机的手续，把行李呢在这边已经办好手续，到了机场就不用再办了，好像是这样子的。我的右前方有一个连廊过来的呢，应该就是这个码头。你看这边有边检，就在这边你就可以办理出关出境的手续了。这个地方我觉得是应该刚刚打通没多久的地方啊。你看啊，我的右侧呢就是琶洲港澳口岸，就以后有机会可以来利用一下啊。据说2个小时到香港的机场。我相信呢，这一段应该是以后才打通、新建而成的啊。前方呢就是琶洲大桥。看来这个小火车呢，到了这边就向右拐了。道路呢，到这边也不通了啊。现在呢，我看到了对面的琶洲塔了，应该也是一座古塔。看到这条马路对面啊，其实也有很多老建筑啊，或者说仿古的建筑，加上呢保留了一座琶洲的古塔。
对于广州而言呢，就那些老的城区啊，老的这种街区，实在是改造成本太高，而且密度太大啊，所以呢，他还是把主要的精力就投入到这些新区的建设之中。这边呢，除了有以前的一些村庄以外，就没有什么其他的需要拆掉的东西，所以呢，就把这些村民的土地也征收来，给他们建一个新村，当然也会送他们一些商业的设施等等啊。但最终呢，就把他们的土地收为国有，想怎么发展怎么发展，就很容易建起一个新城而来。眼前的呢，就是琶洲村的一个石头的牌坊啊，看上去相当不错。边上有个大的祠堂，我们来看一看，到此一游啊。我身后呢，就是这个大的祠堂，紧挨着重建后的琶洲新村。新建的一个祠堂，应该是一个祠堂的群落啊，因为我看有不同的姓建的不同的祠堂。后面呢就是他们的新村，就是农民现在住的房子。整体感觉呢还是干干净净啊，跟我们去过的一些像猎德村啊，其他这种新村的改造差不多。前方这个祠堂呢是徐氏祠堂啊，但我刚才看到应该还有郑氏祠堂，有好多个姓在这边都有他们自己的祠堂吧。对呀。这边有个门，但是很显然这个祠堂呢是完全是新建的啊，可能就是这个村庄拆掉以后啊，顺带的重建这么一个徐氏的公祠，看上去挺不错的一个地方。就是这么样的一个祠堂啊，村民们这边玩牌，但里面应该还有一进啊，但是不要进去打扰太多了。琶洲新村。这个地方呢，跟村民有关的一些生活设施、餐饮小店呢，也是基本都有。他过不了那个。
实际上呢，这个就是在村里了啊，就在村里逛街的感觉。边上呢就是一个琶洲里的墨啊。可能是中午休息时候啊，我看到有很多白领模样的人在这边行走，可能去吃饭了，要不就从餐馆出来。这边呢有个更大的琶洲村的祠堂。这边有一个直信中学，能够把直信中学引到村里来，这也算是对他们一种补偿。我看前面有个广浦古港啊，应该就在这个地铁站万盛围的不远的地方。我看到麦当劳了，我先到那边去吃个快餐，先结束我们这一段的骑行。吃完饭以后啊，下一段再跟大家分享。好了，谢谢大家观赏，再见。拜拜。